左滚右翻，怎么躺就是睡不好，失眠成了现代人一大困扰。究竟怎么样的睡姿才能让人睡得更安稳？医师这样建议：打呼的人来讲，平躺的时候比较会打呼，因为我们的舌头会后倒，会卡到你的呼吸道，所以侧睡的时候来讲的话，的确对呼吸的这一块是会比较好。医学研究证实，侧睡确实对睡眠品质来说有较好的功效，但医师也说，适合的枕头也很重要。我们还是建议说，就是可以用那个记忆枕，记忆枕来维持脖子跟肩膀的那个，还是要保持说支撑。记忆枕有曲线，医师建议要挑较高的那一边，这样躺下去让脖子能够稍微往上，保持呼吸道开放，才能拥有更好的睡眠品质。但是来到大饭店，总有一堆的枕头，让你很想沉进去好好睡一觉，但可不是说垫得越高，睡得越好。房内都会设置大概软硬者各一颗，然后我们另外还有准备3种不同类型的枕头。那主要是因为让客人有客制化选择跟使用这样。医师表示，如果有一颗枕头拿来垫头，有时多一颗拿来抱着，另一颗夹在两脚中间，都可以达到更放松的效果。记者陈时炼、邱玉婷台北采访报道。